我们要用网红3号，然后把它改成电音的感觉。嗨，好的，从头，那我们的试麦就结束了。要听我讲话，要这个声音很烦哈。谢谢赵轩。我刚调掉啊，对不起，我先把机调。要先调回来才能，不然不能唱。这个很啰嗦的。谢谢小牛，谢谢赵轩。最后一次。不要追问对与错，毕竟我们深爱过。有你陪的日子里，我真的好快乐。你总是小心翼翼的，因为你怕我难过，而我却不能给你想要的结果。遗忘我舍不得，不能回到从前了，爱你没有后悔过，只是应该结束了。送你们，我唱完了。耶，欢迎各位，我们是完麦了。耶。